们这边是不是在等队伍是吧？等迎接的队伍是吧？迎接队伍，他们从那边过来还是从这边过来？从这边过去，等一下从这里过去过去。那还早啊，没那么快啊。我现在去来得及吗？来得及啊，现在来得及，他们在等呢。就在这里，香铺就在这个位置。这里还是属于古湖。古湖转盘。古湖转盘，啊，我也是第一次过来，跟着他们大巴车过来这。你等等怎么回来啊？回来大巴的车。啊，位置在哪里？古湖转盘这里那个红绿灯，前面有个红绿灯，这里就是在等迎接队伍，就在等。准备工具了，兄弟们，我准备了。看黑衣服的啊，古湖圆盘队啊，回来泉州，古湖圆盘队，我洗个澡过去，赶紧啊，赶紧。那这些都到了啊，这些都到了啊，看到没有？车上。对，可乐侠，欢迎可乐侠，喊他肥皂，喊了，现在不用喊了，在东岳那边我叫他都不敢出镜，他说。王爷人还没睡醒，王爷人呢？阿仁，王爷人对手就是那个刚刚碰的那个，是不是？眼睛都眯着的，还在睡觉，没睡醒呢。他们开始表演了，没睡醒。你喊这个胖子不要喊了，不要乱喊啊！你们不要叫我乱喊的哈。冰糖葫芦啊！胖门。肥皂，含肥皂和阿肥人，含肥皂和阿肥人呢？人家他们在点蚊香，不敢拍，他们点蚊香，他们在点蚊香，主播表演一下吗？没有乐队吗？在等那个队伍，他们肯定有啊，兄弟们。正在等迎接的队伍啊，看到没有？在等。主播下去表演，可以，等一下我下去表演可以啊。等一下等他们先表演完，我后面才来表演。等他们先表演，我后面再来。18正头啊，什么18正头啊？你怕？我不怕呀，怕什么？不怕。好，来看一下第二端啊，它这个有的看不到，这边这剩后面那端看得清楚一点。闽南沉淀沟哪里村呐？龙玉村。现在在古湖圆盘这里，这个红绿灯圆盘这里等队伍啊，问他们两个谁比较厉害？哪两个？就是刚刚那两个吗？肥皂吗？来了啊！都是战神呐！战神，你不是要过来吗？没过来啊，战神！你不是要过来吗？我跟着他们大巴车过来的。
啊，这个陈豆吗？很健康，啊？很健康。啊，我不抽，我不抽烟。我们是义德。哦。哦。义德。拍一下他们不会说什么的。我知道，我说你不是要来吗？那个战神你不是要来了吗？还有谁在播啊？这边暂时现在不知道啊。这个大哥是不是那个？哦，大哥是拍摄的，那个不是播。播人挺多啊，播的人挺多啊。去他们两个旁边，哪两个？这是哪里？去他们两个胖子，就是两个，一个肥皂的，那一个阿肥啊，一个胖肥，一个阿肥，两个都胖肥啊。这里在哪里？这个在古湖圆盘，古湖那个红绿灯圆盘这里啊，在等队伍啊，在等那个迎接的队伍啊，兄弟们啊，可能要等一下，没那么快啊。感谢阿佳送的星星的啊，古湖对，这里是古湖。两个黑衣服的问他们两个谁厉害，他们两个都牛，都厉害，谁的个子大就谁的厉害，好不好？谁的个子大谁的厉害，我们两个都个子大，两个都是大个。我现在出发，赶紧出发，赶紧过来，来得及，没那么快啊。都是王爷。呀，这几个都是5个。要准备了，在拿工具了，要准备了。他应该不知道啊，那个肥皂不知道，应该肥皂那个在泉州东岳庙都没看到，没有看到他表演了，都是这3个这3个有4个人在表演了。啊，大家把站连起来，站连起来啊，站连起来。王富贵，欢迎王富贵关注。感谢关注，看那个动静还早啊，没那么快呀啊。你这个开直播是从哪里开的？在抖音里面。抖音哪里面呢？你抖音你搜索一下。搜索什么？搜索就打这个字吧，这个名字。哦，你的名字。哎，打我名字就出来了。我要是看的话，我怎么打呢？我没有这个功能。你怎么你搜索这个我的名字就可以了。不是，我说我要把我的直播打开的话，我有直播吗？那也可以啊，你可以打开也可以啊，你点开这个加号啊。这里点开
你看你有没有绑？有没有实名认证？实名认证有没有？你没有实名认证，你就开不了播。需要有麦克风。不是要绑身份证，要身份证绑上去，电话号码全部绑上去。在哪里？啊，感谢关注，感谢关注。对对，你跑什么呀？没哪个是跑什么？没跑啊，没有啊。哪个跑啊？没跑啊，在这里啊，现场。刚刚那个大姐她说她要开直播，她不知道她抖音号她没有，抖音应该她没有实名认证，没有实名认证她就开不了。哇，个个都在点蚊香，我也不敢拍，都在点蚊香。